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楠楠，你说话呀！你到底怎么了？楠楠，到底怎么了？是不是磕哪儿了？要不然我进来看看好不好？不行。哎，你有卫生巾吗？什么？有卫生巾吗？哦，哎，我有，你等着啊。我给你拿。来，拿着。刘阿姨，在。怎么用啊？啊，我来教你。周医生，我有个事儿想麻烦您一下。我的一位老患者呀，在三亚度假，突然犯病了，我得过去帮他做一下手术。但是今天呢，正好是楠楠的生日，我想请您帮个忙，帮着照应一下，多谢了，给您添麻烦了，谢谢啊。你既然知道今天是楠楠的生日，干嘛非得出诊呢？没了你，病人还活不了了。这衣服不错啊，您是赶着给人送去吗？不是，我自己穿的。这赶着给一患者做手术，怕回不来，带件衣服。那您坐好，我争取尽快给您送到。哎，谢谢啊。楠楠，你爸今天有个手术，他要出诊。他给我发过微信了。患者病情突然恶化，所以他必须得知道，我懂。Happy birthday！ 谢谢。还疼吗，肚子？不疼，就腰还有点酸。首先，我要祝贺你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一个真正的女人了。不过，以后所有的内裤要自己手洗，不能用洗衣机洗。为啥呀？因为你现在是生理期啊，要格外注意卫生，而且你不能吃辣的，不能吃冰的，所有刺激性的东西。这几天一定要好好休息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下载一个美柚 APP， 用它来记日子，以后啊，你就不会像今天这样手足无措了。是几号来着9号。通过。哎，你看。怎么了，楠楠？好了，没事儿啊，不用紧张。所有的女孩子都会来月经的，你以后慢慢就习惯了啊。没事儿，你刚说的那些，我之前在网上我自己查过的。我就是有点想我妈了。阿姨懂的。啊！你看你
不哭了，不哭了，你现在是大姑娘了啊。这样，阿姨跟你保证，以后所有的问题，只要你来问我，我有求必应。来，大扣。哎，对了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咱们去逛街好不好？我带你买几件漂亮的衣服。可我的衣服一直都是在网上买的。你看，你看看你这些都是童装，女人的衣服，必须得听我的。走，逛街去。嗯，走，来，穿上鞋子，对呀，走喽，逛街去。给您，谢谢你啊。小蕊，帮我盯着点儿。好的，谢谢。嗯。什么情况啊？我还想问你什么情况呢？我咋了？别装啊！昨天晚上我可是听说你把老朱给揍了。我只是抽了他个嘴巴而已。为啥呀？手痒。他辞职了，今天早上跟孟总递交的辞职报告。啊。我估计啊，老朱很快就会回北京。你要有啥想说的，赶紧说，以后估计没机会见面了。我和他没什么好说的，就这样，我忙去了。哎，不是。他俩还在聊呢。那这事儿你怎么想？什么怎么想？老人院那还能怎么想？这过去他要是说搬出去住，我巴不得呢。可是现在不行啊！啊，得了病还是这种大病，这我要是把老人往外头送，那我这下半辈子还做不做人了？你先别激动，现在的老人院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有些条件好的医生、护工都比家里照顾的周到。哎，我说素贞，老太太可待你不薄啊！这种话，别人能说，你可不能。在家真的未必有养老院照顾的好。这阿尔茨海默症除了健忘，性格会改变，最后生活还不能自理。反正这不是1年2年的事儿啊，10年8年我也认了。我现在退休了，有的是时间。行，那既然你决定了，我也给你个准话。照顾妈的事儿，周1到周5你来，周末我来。你不是要去德国吗？是，原本打算去的，现在不是家里出这事儿了吗？哎，这去不去也无所谓，去德国就是个贴金的事儿。这有福都让我享了，有难我能躲着吗？那行吧，那既然这样，那就这么定了。不是咱俩定了不行啊，妈未必同意啊。他不都听你的吗？你说怎么做他就怎么做，以前不都这样吗？以前那是我说的对，他当然听我的了。可是现在这妈不是不想拖累咱们吗？咱们就算劝他也未必听啊。哎，我看这事儿还得曲线救国。那你帮我看看，这个女的是不是唐璇？你既然没否认，那就是了，对吧？啊，不是嫂子，你千万别误会，我跟唐璇真的什么事儿都没有，他俩早分了。注意点影响啊！怎么了，军哥哥？你干嘛这样对人家？看看海豚豚嘛！你这是要怎样嘛？不要怎样，就想跟你亲近一些嘛。我哥他是白痴吗？他这是作死啊他！因为我们这次住的别墅也是唐璇帮着订的。你有他的联系方式吗？没有。好吧，我有他微信。
那我不能给你。为啥？我怕你俩打起来。为了这种男人，不至于。我找他呢，就想知道他跟冰冰之间到底什么情况。那我哥他怎么说的？他当然否认了。那你为什么不信呢？因为你哥哥想跟我复合，如果承认有事儿，我俩之间不就肯定没戏了吗？所以我只能问问唐璇，我相信他会跟我说实话的。如果他俩好了，我也可以退出；如果没好，就请他离我生活远点，别再给我添堵。行，我明白了。唐璇，我可以帮你约，但是你得跟我保证，绝对不能使用暴力。保证。真黑呀！妈，哎早。哎，你看看啊，呀，你腰好点了？好了，没事了。行，我跟你说，就这个岁数啊，可得多加小心了啊！你要摔出个好歹来，那不是给暖暖增加负担吗？是不是？您就放心吧啊。妈，哎，来上桌了。来。哎呀，还是这别墅好呀！这一出门鸟语花香的，舒服。是啊，这楼房要是住时间长了呀，人就虚了，就伤气了，所以人呐必须得接地气儿。是啊，您看学校分给我那公寓，住的我憋屈死了。哎，你忘了，咱家不是还有一四合院吗？是啊，那个能住人吗？不是还没装修呢？当然能住了，只要回去把它装修一下就行了，顶多2个月就能入住。而且离你学校还特别近，也就2站地。怎么着啊？想不想搬过来跟我们一块儿住啊？那得看妈的意思啊，行吗？哎，什么情况啊？咱俩刚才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没有吧？刚说四合院的时候不是挺高兴的吗？他不会又有别的想法吧？能有什么想法呀？这我哪知道啊？你不是妈的小棉袄吗？哟，妈，哎，拿什么呢？拿相册去了。哦，来，你们看看哈，这是咱们家在原来那小院照的第1张全家福。你看我、你爸、老大、老二，那时候呢，你爸就说了，以后呢，每年拍1张全家福，是吧？一直拍到我们俩人过世，然后就看看这张照片里头啊，到底能有多少人。我估摸了一下呢，要是彬彬生1个，暖暖再生1个，这张照片里头绝对有10个人了，能排2排了。哎呦妈，这真有10个人吗？我数数。哎呦，再加上彬彬暖暖。哎呦，是妈这脑子可真好使，就是啊，还就10个，比我转的都快。哎，就咱们家这小院啊，是老陈家的根儿，绝对不能断了。妈说了这么多，您到底让不让我过去住啊？你说呢？你、暖暖、燕萍一家，还有我，咱们一块儿住，一块儿过。太好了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啊！但是呢，我这丑话呢得说前头啊。按咱们老陈家的这个规矩呢，这个小院的继承权只能给长子长孙。你和暖暖就没有继承权了。您能让我住，我就很开心了。妈，现在说这干嘛呀？咱们一家人在一起，高高兴兴的，比什么都强。提这个呀，伤感情。那必须得说清楚，我怕我死了以后，你们因为这小院闹矛盾伤和气，是吧？哎，我刚看完电视，这电视上这事儿多了。你好好一个家，就为了房子为了钱打得头破血流，六亲不认，你听着都心疼啊。
那行吧，妈，那就听您的。嗯，行，既然同意了哈，咱们就找个时间呢，把这小院呢过户给老大。哎呦妈啊，这个真不着急，你不急我急呀，有些事儿还必须抓紧时间办，要不然来不及了。那吃。约好了，在哪？自助餐厅。但是我还是有点担心，我陪你一起去吧。不用，你在的话，有好多话我不方便当面说。那这事儿让我哥知道了，他肯定得弄死我。他敢？他背着我偷偷的约见前女友就算了，他居然还敢打情骂俏，把我当成什么人啦？我是不是一直都对他太客气了？不是小子，你要这样，我可更不敢让你去了。那我就问你啊，这事儿要发生在老严身上，你会怎么做啊？忍着，还是你找个地儿偷偷哭去？不会，那不就得了吗？你自己都忍不了，你还让我忍，你对我公平吗？可是啊，我觉得这种事儿要怪得先怪男人。你先跟我哥谈完，看他怎么说。你哥呢，我留着慢慢收拾。我现在只是想搞清楚，这次来三亚，到底是不是这个唐璇他处心积虑码的局？哎呦，嫂子，你想多了，我哥真没那么大魅力。人唐璇是大律师，看不上他。那他背着我约他，不就是勾搭他吗？你说他俩都分开多少年了，他怎么还这么不依不饶的呢？我哥要看见你现在这样，得活活爽死啊！什么意思啊？你得多爱他，才会这么为他吃醋啊！我这不是吃醋好吗？哦，这是基本的伦理。他们可以这么违背人伦，那我可以保留批判的权利吧？只是批判吗？我就是想当面告诉唐璇儿，你哥虽然是个鸡肋，在我没有人之前，他就无权来捡，否则就叫偷。好，行，祝你马到成功哦。约好了，哪儿见呢？老地方，老地方见。哦，哎，你等会儿。老地方见，听着怎么那么可疑呀？你小子一定是在骗我吧？不能吧？我不上你的当，我不去了。哎，我不去，我不行，我不行，别，我不去了，必须得去，我不去了。哎，这个主意不是你出的吗？找唐璇帮忙啊！再说了，从根源上讲，这个事主要赖你啊！你还赖到我身上了？子不教，父之过；我不教，你之过。是我叫你脚踩两只船的呀！我没有脚踩两只船。潘家园，那个大姐，你给我闭嘴！我上辈子是做了什么孽了，才生出你这么个混账玩意儿？哎呀，好了吧，走，你现在你想怎么骂我都行啊，但是待会儿见了唐璇，你给我留点面子。唐璇早就想看我笑话了。你也真是的，好不搭样的，见什么前女友啊？是。哎，小可能忍你这么多年呐，可真是个奇迹。累了吧？来，我拿。走，没事啊，走。嫂子，我帮你吧。哎呦，不用，我已经站着手了，我来。要不，咱再给妈做个体检，我301有熟人，找个专家给她看看，万一不是呢？万一，1/1000，那什么概率啊？我让你大哥呀，已经上网去查过了，说这病啊，大多都是家族遗传。姥姥跟大舅不都得过吗？晚年的时候，那把全家给折腾的呀，鸡飞狗跳的。还有一回呀，说姥姥晚上也不知道想起啥了，大冬天的穿个小褂就跑出去了，差点没冻死。那这事儿大哥怎么说呀？
哎呦，大哥吧，小时候他经过这事儿，所以啊，他还挺淡定的，不像我帮着团团转。不过他跟我说了，说呀，就把奶奶当小孩养就行了。这能一样吗？差不多吧。不过呀，可能会闯祸，什么家里不能有明火啊，插座呢得堵上，大门呢也不能有坎儿。反正啊，24小时身边得有人。不过呀，这个咱都能做得到。你笑啥呀？嫂子，那这件事上我真挺服你的。这妈这辈子呀，一直对你挑三拣四、横眉竖眼的，可是关键时刻呢，你这份胸襟，我真是做不到。妈要是那么挤得我早离家出走了。嗨，其实我就想啊，你说你大哥这么疼我，那不也是他妈教育出来的吗？所以啊，他这份情我得还。那要是你精力不够怎么办呀？没事儿，大不了再请俩保姆呗，多大点事儿啊！那你说要是冰冰和小可生孩子怎么办呀？又照顾老的，又照顾小的，是没问题。就我那会儿刚嫁过门的时候，公公不是中风了吗？整天跟床上躺着，饭都得我喂。我妈、我爸投机倒把被判了刑，我妈整天要死要活的，我呢还得每天上班，骑个破自行车，从宣武骑到西城，再骑回东直门，每天至少得40里路吧。也就是年轻，觉着没事儿，一点都不累。倒是后来做了点小生意，赚了点钱，矫情了，干啥都累。嫂子，这些年你恨过我吗？其实我本来不想说这些，但是现在妈不是得了这病吗？日后还得咱俩一起照顾她，所以有些话还是说明白比较好，免得日后起局语。起啥？局语就容易闹矛盾。哎呀，说实话啊，恨你吧，谈不上。但是我挺嫉妒你的，就觉得你命好。我命好？你命还不好啊？就你那会儿，你跟老二都念过大学，知识分子，啊，你长得又漂亮，气质也好。哎呦，那老太太呀，见着你呀，那真是眉开眼笑的，带着你呀到处去见邻居。哎呦喂，夸的你呀。所以我那会儿啊，我挺自卑的。所以呢，我后来呀，我就玩命的挣钱，结果没想到，挣的钱越多，老太太越看不上我，所以啊，我也就放弃了。妈那时候受的教育有根深蒂固的阶级意识，那老人家不都那样吗？你就别往心里去啊。嗨，我早就习惯了。那看不上我怎么了？那看不上我，那我也是他孙子的亲妈。哎，我跟林春，我们俩就想了，不管我们俩怎么拼，那也赶不上你跟老二。所以呢，就把所有的希望啊，就寄托到孩子身上了，指着他后来有出息。但是你看现在彬彬，彬彬多好呀，聪明机灵，人又仗义，比我们家那不省心的好多。哎呦，行了，他什么样我还不知道啊，别跟那儿瞎夸了啊。就这俩孩子，我看呀，一个都不丑。我们家彬彬差点连媳妇儿都弄丢了，你们家暖暖乳毛都没褪尽，还有我们家那口子，整个一甩手掌柜。所以未来呀，只剩咱们俩了。嫂子，我听你的，你在我就在。呦，行，你这突然这样，我还真有点不太习惯。哎呀，行了，走吧，歇会儿去。哎。一紧张就上厕所，能成什么大事？
我来这儿。唐小姐吧。早。早。坐吧。我叫宋小可，你应该知道我是谁，对吧？知道。你比照片看着年轻啊。陈冰冰以前在朋友圈发过你们的婚纱照，那时候我还以为你们年下恋呢。这个酒店2楼有一个特别好的技师，空了去修眉毛。你这眉形看着特凶。哦，是吗？那您没觉得我的眼神看着更凶吗？打起来怎么办呢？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我知道你昨天单独约见了陈冰冰。对啊，我们俩好久没见了。我知道她也在三亚，那就择日不如撞日嘛。真的好巧，这大过年的，正好你也来三亚，然后呢也住这个酒店。哎，你俩真是太有缘分了。你别误会，我真不是冲她，我闺蜜在这过生日，我过来给她庆生啊。是吗？哎，连我们酒店的房间都是你给订的，你觉得我能相信吗？你爱信不信。既然这个酒店都是我帮你们订的，你是不是得感谢我？真不愧是大律师啊，哈！什么时候都能做到这么咄咄逼人、振振有词啊？这话说的，什么叫振振有词啊？我振振有词怎么了？我又没做错什么。是吗？那您觉得在这光天化日之下，跟一个有妇之夫打情骂俏，就没有那么一点点不合适吗？有妇之夫？我怎么记得你们俩好像已经离婚了？还是我听错了？我的一个助理在民政局实习，上个月16号看着你们办的离婚手续，是他看错了呢，还是你们俩已经复婚了？这就是我跟陈冰冰的私事儿了，与你无关。当然有关系了。如果复婚了，那我勾搭他就叫道德败坏；如果没有，我作为一个单身女性，有权利和任何单身男性打情骂俏，甚至干点别的。哦，顺便说一下，这个酒店的海底套房特别赞。你别瞪着我，今天我没涂防晒，回头再给我烧一窟窿。你呀，真的是比我想象中的还要无耻，难怪啊，这么多年还一直阴魂不散啊。有几件事情我得跟你澄清一下。首先，我跟陈冰冰分手之后，就再也没有任何暧昧的行为，每次见面都是大白天，光明正大，所以根本没有你说的什么打情骂俏这种不道德的行为。这是我作为一个民事律师的自我修养。谭大伟，你真够意思，回北京请你吃龙虾，小龙虾。其次，作为陈冰冰的前女友，这些年我并未从事任何一项破坏你们婚姻的行为，反倒是你，在我和陈冰冰正式分手之前，和她保持了暧昧关系，最终导致了我们分手。你可太能瞎掰了，这兜了一圈，错的人是我了。你们俩是2012年分手，是我和陈冰冰确实感情出了问题，可是她的人品我还是相信的，她不可能脚踏两只船。为了我打起来，那你还来找我干嘛？说到底还是不自信嘛。之前我干了件混蛋事儿，还挺崩溃的。分手前我们有大半年都没见面。我们俩正式分手是2013年的3月28号，一起看了场电影《北京遇上西雅图》，对吧？看完电影散场时，他跟我说，他心里有了别人。到那时候，我们才正式分手。我跟他在一起是
2013年的4月3号，也就是你们俩分手5天之后。难怪他之前一直拒绝我。所以啊，当时我要不放手，也没你什么事儿了。说到底，你还是得感谢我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合着你在说陈冰冰是你施舍给我的？什么词儿啊？什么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啊？你的脸皮还真够厚的。嗨，脸皮不厚怎么当律师啊？所以你当年到底对他做了什么呀？才让他那么毅然决然地跟你分开？这是我们俩的私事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不过，我们俩算是和平分手，所以偶尔还会有些往来，互相帮帮小忙什么的，光明正大，问心无愧。不爽？不爽你去告我，或者，发挥你的特长，写点文章谴责谴责什么的。既然你是光明正大、问心无愧，那你有什么必要跟冰冰偷偷来往呢？你就大大方方的呀，你就到家里来啊！我就是大大方方、光明正大去的你家呀。你们家里人都很喜欢我，对我也很好。那作为一个晚辈，我有义务对他们给予法律的支援和必要的帮助啊。呀，别说了。哦，他们是谁啊？这阿姨卖工厂的时候，所有的合同都是我过的。还有奶奶那个小院，有一户人家死活不肯搬迁，也是我出面解决的。哦，对了，还有叔叔，小拍会上买了一个假古董，我出面帮他退了。每年秋拍会的贵宾邀请函都是我帮他拿的。每年啊，你们家好像除了冯教授，其他人的忙我都帮过。所以暖暖的忙你也帮过，对吗？对啊，他大学毕业实习的时候，第一份工作是我安排的，他的上司是我的高中同班同学。真是太厉害了，你真是无孔不入呀。没有，你也放心，我干这些事儿没想干嘛，就是举手之劳。你非但不该怪我，你还得感谢我。感谢你？我为什么要感谢你？我替你分担了儿媳妇的负担呀。你想啊，你婆婆厂子倒闭了，成天唉声叹气的，你是不是也不好受？你们家那小院产权不清，到时候奶奶再被气出个好歹来，你是不是得天天忙前忙后的伺候着？叔叔花钱买了一个假古董，两口子吵架，你是不是得跟着吃瓜唠啊？你们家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儿，我要没管，指不定闹成什么样呢。看来我还真是得感谢你哈，真没想到你为了陈冰冰能做这么多。打住啊！我刚刚说了，我不是为了陈冰冰，这是我作为一个晚辈应尽的义务。还有这些事儿，可能对于你来说都是麻烦事儿，对于我就是举手之劳。能者多劳嘛，总不能说你自己没用，还不让别人帮忙吧？所以这些事情，陈冰冰都知道对吧？她当然不知道了，她那么好面，怎么可能让我帮忙呢？而且她对你是真心实意的，不可能让这些事情来影响你们的感情，这点我不得不佩服你。这些年，陈冰冰一直把你当闺女宠着，她对我可没这么温柔。你也别怪家里人，中国嘛，就是个人情社会。遇到麻烦事儿，第一时间想的就是找熟人帮忙，那我就是他们最好的选择。以后这些事情呢，就不劳烦您了。我公司也有律师，以后这些事情我也可以处理。对呀，但你压根儿没问过呀，或者说，即便你知道了，也没往心里去。你怎么知道我没问啊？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往心里去呢？你要有心，怎么可能不知道家里这些麻烦事儿呢？你每天就特别疲惫，长辈们就忙着安慰你、埋怨他。哎呀，你怎么不好好疼媳妇儿啊？你就是宇宙的中心啊，委屈可怜，看看都把孩子累成什么样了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家里人也有自己的委屈可怜？远的不说，就说你婆婆那个厂子，你要有心的话，你每篇文章的阅读量都是10万加，你有没有想过帮她打广告呢？哪怕一次，你想过吗？我当然想过啊。我也跟冰冰提过，可是她不让啊。她说我妈那厂子旧也没有用。还有，当然你们说的都对，我办事能力确实差，
他也说我社会能力太差了，万一办砸了，他还得擦屁股。都是借口。所以啊，别老想着家能为你做什么，你得好好想想，你能为这个家付出点什么。你这么处心积虑地接近我的家人，就是在等着我滚蛋。对呀。但你们俩离婚可跟我没关系啊，这锅我不背。那您觉得我跟冰冰离婚是为什么呀？因为你蠢。是，陈冰冰是不靠谱，但是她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投资没有一次失败过，因为她的每一份合同我都会帮她过一遍。陈冰冰很聪明，很有前瞻性，她能发现各个领域的商机，但是她的缺点也很明显，她粗心大意，执行力不强。你非但没能帮到她，还拖她后腿。他每次投资之前，我都会劝他要小心谨慎，不要轻信别人。可是没有用啊，他不听啊，他不仅不听，他还跟我急啊。所以他失败了之后，你就开始埋怨他。哎呀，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你怎么没有听我的？巴拉巴拉巴拉，放这些马后炮有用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一个男人他失败之后本来就很自责、很自卑，他这个时候最需要的是安慰。你非但没安慰他，还责备他，那他不想跟你吵架，只能躲着你啊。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从来没有冷战过，怎么到你这儿就天天都要冷战呢？你有没有想过根源在哪？那这些事儿，你又是怎么知道的呢？哼，陈冰冰天天猫在夜店的角落里面喝闷酒，这件事情朝阳区有几个人不知道的？跟你在一起之前，陈冰冰她开朗自信，做事也很积极。但这2年她成啥了？你把一个阳光少年忽悠成这样，你不自责吗？一个98年就看好电商的男人，被你逼得天天回家当暖男，给你做饭，是不是有点大材小用啊？这些都是他自愿的，我没有逼他呀。哦，是吗？你没逼他呀？在你眼里，陈冰冰就是一辆破丰田。但在某些人手里，它就是一辆顶配的 A186，是可以在秋名山上玩漂移的。你就是想告诉我，你就是他的藤原拓海呗？没错啊。这漫画都没少看，我就要让你看看，离开了你，陈冰冰遇到合适她的女人会变得多优秀。也得谢谢你，给我卷土重来的机会。